我觉得成熟就是做自己的主人，可以选择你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你想要做什么样的工作，然后喜欢你现在的样子，原来的样子，然后自在的过生活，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成熟的大人。理解别人的不理解，当你能够有办法去知道说这个人他为什么不照你的想法去做，你能够理解说他背后的原因，然后去体会他，去体谅他的话，那个是我觉得成熟的一个阶段。成熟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就是不管发生什么事情我都可以接纳，所谓的接纳我不一定心平气和，但我一定要面对它，拿出勇气去处理它。就是刚才也有人问到说创业的想法，我真的觉得创业很辛苦，所以无时无刻都想放弃。不见得你每做每一件事情都一定会成功，有时候你付出了800倍的努力，可是它就是天不时地不利人不和，它就不成功了。这时候其实你就真的是要选择放弃，然后相信你自己，总会有一些新的事情的发生，让我勇敢的去面对，我就一路往前走了。变化不管是好的变化，或说一些失败的机遇，那都会是让你人生更精彩。我是不是这样觉得？我是透过放弃才开始找到自己的路的。所以如果说现在我新的这个身份就是跟身心灵或者是跟老师有关的这个身份，我想要创业放弃的话，就跟女生的月经一样，至少一个月来一次。其实放弃有时候是一个推动力，它是一个非常显性的情绪，告诉我们说哪里应该调整，只要这样做了你就不会放弃。对，所以我要奉劝大家不要找标准，转大人他就正在进行，这才是他的本质。